现在可是冬天啊，都快要过年了。今天广州的温度都有27、8度，非常的热。要不是在树荫下面呢，我现在应该是满身大汗的。所以广州很多特色，比如说螺岗香雪就是没话了，现在已经开谢掉了。这几天要去看的朋友估计是看不到了，但我可以看我手上的这一本书，它就叫做《广东省陆生野生脊椎动物资源广州篇》。在众多的同类的书籍里面，其实这一本是很普通的书了。它里面记录的就是我们广州第2次野生生物资源调查中脊椎动物的记录的部分。那说到脊椎动物，大家应该都了解吧？这书里面记录了4个门类，分别是爬行类、两栖类、鸟类还有哺乳类，数量有300-400个种类吧。很多的蛇可能是大家比较关心的，因为它们特别神秘、特别的漂亮，是吧？那鸟类应该是数量最多的一个种类了，毕竟除了我们的留鸟之外，在广州还有各种的候鸟，所以数量还是非常的多的。那哺乳类动物就是我们常说的兽类吧，在广州的记录就不算是特别的多，但能够见到、能够调查到的都出现在这本书里面了。所以想了解我们广州的生物多样性，了解我们广州的本土的动物，那这一本书是一个很好的工具书。那要注意的，这本书并不是艺术类的图鉴书，就是它的图片不是特别的精美，都是我们这个调查活动里面的科研人员、调查人员在调查的工作中现场去拍摄的生态照片，所以有些并不是特别的精美，但是它已经涵盖了整个大广州的脊椎动物了。如果你也想了解广州本土的动物，想去认识它们的话，那这一本书就详细记录了平时能见到的脊椎动物了。这里就要补充一点，这本书的背景是2017年到2019年跨度2年的广州第2次野生生物资源调查的动物的记录。非常有幸我也参加了这次的调查活动，从开始一直断断续续的跟踪到它的结束，参与了所有类型的调查活动，包括昆虫、植物、鸟类、动物等等，深深的体会到这种野外的调查是非常的困难、非常的艰辛的。比如鸟类调查的团队呢，天还没亮，他们就要出发了。那两栖爬行类的通常是晚上去观察的，有时还要走通宵。那夜间在野外行走是非常危险的，也非常的刺激。布置红外相机与植物调查的团队呢，他们就要翻山越岭，更加的艰辛。所以虽然它是一本普通的书，但里面集合了众多的调查人员的心血，来之不易啊。我也翻了一下，里面应该没有我的图片的，因为近几年我是拍视频为主的，所以这本书是没有关于我的内容的。它的定价是268元，现在在网上能够找到的应该是200块多一点点的售价就能拿到手了。但在中国有一个严重的误区，大家觉得我们这些书为什么要卖那么的贵呢？可是我们看看同类的外国的进口的工具书籍的，你会发现他们的价格远远比我们国内的书籍要贵得多，因为在国外知识是值钱的。我们都说知识改变命运，但是如果知识不值钱，那怎么改变命运呢？以前我也举过一个简单的例子，就是我不需要你去拍摄，不需要你去调查，不需要你去写文字，你光把这些整理的资料把它变成一个可以用的文本，然后我给你10倍的价钱，你都做不到。那看到这里，肯定有朋友问怎么去买到这本书呢？那现在在广东科技出版社各种账号下面吧，可能淘宝上也是有的，能买到它的，价格大概是215块钱左右吧。那我手上也到了一些，数量不多，大家想要的话也可以直接找我。好了，这本书就简单分享到这里了。继续再给大家介绍一些有意思的。那我手上拿的就是一个蛇类的文创类的产品啊，它里面是长什么样的呢？一个盒子打开，大家猜猜里面是长什么样的？是有2盒扑克牌，我还没看过了，到我手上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还没开封的。它是把我们常见的一些蛇类做成扑克牌的产品，就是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扑克牌去使用，也可以把它当成一个识别物种的小卡片，上面有详细介绍的一些文字。真的是一个扑克牌啊，不是像扑克牌的那样的小卡片，它真的可以当扑克牌去打的。各种的图案都是齐的，是算是有一点点创意的科普的产品吧。
那大家拿到它之后，因为它体积比较小的，你可以随身携带在你的包包里面。如果你去野外去观察这些蛇类的时候呢，那就可以很方便的掏出来去识别你见到的物种，还能了解它的相应的知识。这是其中的一叠，我再看另外一个。好了，终于打开了，它是另外一部分的扑克牌哈，就是有2组扑克牌，上面记录的物种是不一样的，是同样类型但物种不同的扑克牌。也就是说，它总共是由2部分去组成的，用2副扑克牌的数量来承载这些物种的介绍。那大家知道它就总共有多少个物种在里面了，是吧？这个多少钱我倒是忘了，大家可以上淘宝去看看，应该能找到它的蛇类的识别扑克牌。这里还有一个简单的小册子，里面就介绍了遇到危险的时候怎么去救助。就万一你遇到危险，里面有一个比较简单简洁的救助的方式，还有中国可以治疗蛇伤的医院名字与它的电话，比较实用的一个小卡片。还有，这叫做《东南潮间带生物图鉴》，它是由2本书组成的上下册。我见到就马上把它买回来了，因为我们是沿海城市，能见到很多这本书里面可能出现的物种的。还有一本下册。这2本是非常厚的书啊，所以大家可以知道它里面的物种的数量是非常多的。所以你喜欢在海边活动的话，特别是在我们东南方的城市的海岸线去活动的话，里面就能够找到你能见到的物种。而且它是一本看到会饿的书啊，因为我们很多市场里面卖的海鲜、贝壳类的，在上面都能见到它的。在以前我们可能只是知道它的一些俗名、一些土名、一些不准确的名字啊。在这本书上，你就能找到他们真正的准确的名字，还有他们的相关的知识。所以，除了在上面能了解你吃过什么海鲜之外呢，能学到很多的知识，这才是重点啊。那从它的书名就知道它是针对东南地区的，而我们广州这边呢，或是广州以南呢，是正儿八经的纯南方地区了。有一部分在我们这边出现的物种，但也有许多这边出现的物种呢，在这里面是没有的。那期待以后会有一本更加丰富的，包括我们这个纯正南方地区的潮间带的物种的记录的书籍啊。这套书是海峡出版社出版的，它的定价是2本200多块钱。那对于这些知识类的书籍来说，这个价格真的一点都不贵的。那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在相应的网络销售平台上找到他们的，也不用多去介绍。如果你对动物有兴趣，你也在沿海地区的话，我觉得这一套书你真的值得入手一套的。沉甸甸满满的收获啊！这就是今天要分享的所有的内容，向大家介绍3个比较有意思的产品啊。如果大家对他们是有兴趣的，相信不用我多说，你还是能找到购买他们的途径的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吧。